花花今天抱着妹妹的大头猛吸，叶子被啃得定住了好几次。要不是叶子的肚子在起伏，还以为是画面卡住了。花花爬架子的时候，一不小心踩进了喝水盆里。她现在已经不像小时候那样那么怕水了，踩着水盆边缘就爬了上去。调皮叶子还来捣乱，咬住姐姐的屁股。过了一会儿，两姐妹打闹完了，各自去休息。叶子口渴了，去喝水。花花还专门转身过来看着叶子。花妹妹喝的是我的洗脚水。花花躺下来对着镜头笑开花。今天整蛊了小叶子，花菊表示很满意。早晨花花乖乖坐着吃竹子，很多姨姨都奇怪她这样做不会累吗？其实熊猫的脊柱本来就是有一定弯曲弧度的，所以花花这样反而是标准坐姿。花菊啃了半天没见多少竹子进度，更像是在磨牙。说到磨牙，花花还有一个更好的对象，那就是叶子的大脑袋。今天小叶子太宠花花了，让姐姐啃着脑袋抓了好久。花局长也是格外的卖力，中间有几次啃的叶子都定格了。下面请欣赏花花叶子今天的喜剧表演。自从有了空调房，两姐妹从早到晚都喜欢一起玩。就这么一个小秋千，也要两个熊一起挤上来摇，真为它的质量捏一把汗啊！屋里有那么多床，他们也是一直挤在这一张。花花睡得四仰八叉，把土豆腿放在妹妹的背上，看着两姐妹这么互相依赖，感觉好治愈啊！希望她们能一直快快乐乐的在一起长大。